窗外一阵雷声划过，他忽然有一种感觉，这不是巧合，这是一场安排好的节奏。阿仁内心 OS： 如果这是真的，我该做什么？泄露，还是沉默，还是……一段语音自动播放。我们正在寻找能协助转播资讯的人，你的点阅记录符合条件。阿仁惊讶：这什么东西？我被监控了吗？